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频道，就到了我们这个每周闲聊的时间了。上个礼拜呢是没有更新呢，是有一些原因的，因为大家也知道最近呢，有很多人生病，然后也不知道是 COVID 是又回来了，还是真的就是感冒比较多呢？自己呢和家人呢也有受到一些影响，所以呢上个礼拜的症状呢不是很好，所以的话就没有给大家更新，所以呢这个礼拜呢希望可以接着。OK，那我这个礼拜呢，我是想要讨论一下一个问题，就是现在有很多从中国来的一些游客呢，他们现在有去 NUS 去当做一个旅游景点，然后呢给 NUS 和新加坡国立大学的学生呢制造了一些不便，因为毕竟学校呢，它的不管是里面的餐馆呐、设施呢，都是为当地的一些学生而准备的，而并不是一个旅游打卡地点，所以呢，就会给当地的一些学生呢遇到一些不便吧。所以呢，大家就是有一些学生和一些教职人员呢就会说，OK，有没为什么不把就是 NUS 把它封闭起来，反而呢这个学校呢好像只是说一些 OK，你们这些来参观的这些旅游者呢，请你就是遵守一些规矩啊，不要遵守规矩啊，或者是按你停车的地方在哪里呢，或者下车地方在哪里啊，你怎么样可以去哪些地方可以去参观，不可以去哪些地方参观，而且没有就是做一个像拒绝这样的的决定出来，这是为什么？那我就在这边分享一下我自己的观点吧。那第一呢，这个中国的旅游者呢，去国外去看学校这种东西，这并不是一个，不是一个新的事情，不是一个，并不是一个新鲜的一个事情。就是他们，不管是去美国、澳大利亚，或者是去欧洲的其他国家的话呢，想要带着孩子呢去看一些这个名校呢，那也是他们有些就是愿出国旅游的一些顾客，出国旅游的一些人，他们会想要放在他的自己的 itinerary 的一种项目。其实前几年我有一个就是表弟呢，他也是就是去美国旅游的时候，那当时呢我家里的人呢就给他安排了说你啊一定要去什么斯坦福去看一下啊，去 UC Berkeley 去看一下啊，还有什么反正就是 MIT 啊这名校，因为其实在美国很多大学它都是开放式的，因为它本来地就很大，这个大学它的铺面呢也很大。你看，就像我以前上那个大学的话，它几乎一半的城市都是大学的设施，所以它就是很开放的。那 其实我自己觉得说，OK，你自己去看一些这个学校，让可能就是激励一下你自己的一些目标吧，可以就好好学习啊，将来也可以来这边上学啊。那这些来新加坡国立大学看这些学校的所谓的家长带小孩呢，也许是也有这个同样的一个目标啦，就说啊，你看呢，新加坡的教育多么好啊，你可以努力学习啊，将来也可以来这边上学啊，你看它的环境是不是跟中国的不一样啊，然后你可以就是更加努力一点呢，也许将来你也可以来这边上学，但是以这样一个起点来的。再加上新加坡它本来就很小，可能它大学的铺面并不是很大，所以呢，有来一些旅游者的话呢，他就可能就会觉得是很拥挤，因为他本来大学的设施呢，就是完全是，为当地的给大学里面的学生和教职人员和工作人员而设计的，并没有说是就是 OK，比如说我们教职人员，还有学生可能就这么几千人，他是按照这个几千人这样子的一个大小而设计的，而不是几千人再加上更多的旅游者的这个大小而设计之地。那为什么就是国立大学它没有做出来一个就是 OK，我们现在因为这是一个新加坡的国立大学，然后这是学习的地方，这个不是旅游景点，请大家不要来这边参观，把它做成一个旅游打卡点这样子，它为什么不做出这个决定呢？这是我自己的一些猜测了，就是虽然它是一个大学，但是它也是一个经济机构，它也是需要有学生来交学费，他这个新加坡的教育费用，我不知道这是大概他的费用呢是多少是国家给的，还多少还是需要就是从private funding 来的话呢，
那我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在美国的呢，即使你是州立大学的话呢，你自己的 private funding 呢，其实是至少是要70%的，那个联邦政府呢会给你大概30%到40%左右。所以呢，你如果假如了一个大学它，一个月的运营费呢是，比如说啊是100万，那你30万呢就是政府联邦政府给你的，那其他70万你是要靠你自己的方法来赚出来的，比如说是学费啊、基金啊，还有一些投资啊，这样子也是都有的。不同的学校有他们不同的运营的方法。哎，像我当时上的州立大学的，它就是需要学费，还有一些以前校友的一些捐款，还有一些基金呢，然后再支撑着其他70%的费用。那在新加坡的大学呢，那这个呢我不太清楚。如果你知道，如果你知道它的费用是来谁，真的是谁来负担的承担的话，你可以在下面留言。但是呢，澳大利亚呢，它就是很大的一部分的费用呢，是从这个国际学生来的。它的国际学生的这个学费呢，和这个当地人的学费的差别是非常非常大的。那很明显的，学校呢，哎呀，招这么多国际学生呢，让这个国际学生付2到3倍以上的价钱来支撑这个学校的费用。那毕竟学校如果它有更多的，比如说是国际学生，或者是从私人的一些方法来的一些学生啊，可以呢，那你可以给他们收一个很高昂的一个学费，那的学校呢就可以用这个学费呢做一些其他的事情，比如说是可以盖一些新的设施啊，或者是改善一些学校里面的一些设施啊，或者是扩建啊，这些都可以的。所以呢，你要是从一个就是运营的目的来看的话呢，那学校为什么没有立刻就做出来这个？哎，给大家请不要来了，我们要封闭的，这样子呢，那这可能就是有这个原因。他就说一些，OK，如果我们可以把这个学校更开放一点，让更多的人知道新加坡的国立大学它是什么样子，让他们体验一下的话，也许他们之后呢就会想要来新加坡这个国立大学来上学。这样子的话，也可以增加我们就是国际学生的一些数字，同时呢，同时也可以把自己的门槛再可以提得高一点，就是把又可以塞到真的是非常非常更有学历更好或者更精英的一些学生进来，这样子他整个大学整个的这个师资和这个学生的这个 quality 呢，也会可以跟上去的，这是我自己猜想。那还有另外一个原因，他不愿意把这封起来，其实大家有时候一看一个事情不应该只是片面而说，OK，那你假如说这个学校他说 OK，我们要封闭了，我们不允许这些不是学校跟学校无关的人员来我们这个学校，那你请问你怎么样封闭？那你肯定有一个进和出的一个东西吧，进口和出口这个东西吧。那如果他学校是比较开放的话，那你这个口你要怎么样管理的？那是不是你要调动更多的人力，或者是调动更多的这种 security 来说，OK，现在从明天开始，所有来学校的人都只能从这一个门进来，或者只能从这个地方进来，那其他的地方你都不可以进来。那学校又要多放一些更多的一些钱和一些人力呢，要把这个就是安全 security check up 这种东西呢，要把它设立起来。那这个学校对学校来说，运营上面他说，OK，那不管不但现在我要担心，我的学生的这个有没有被骚扰到啊，或者是有没有被就是干涉到这些旅游者进来干涉到，然后我现在还要再担心另外一个问题呢，就是说是，OK，我们怎么样？我现在要花更多的钱呢，花更多的这个安全人员，然后再花这么多的东西呢，把它锁起来，这些题。那我在这边呢，我就想要做一个比较啊，就是并不是说是新加坡的国立大学它没有钱呢，但是它毕竟它是想要开放式的话，它一定有它的原因在里面。那我就给你大家举一个例子，就是我不知道你们看视频的观众有没有去参观过这边的国际学校，比如说是美国的国际学校，或者是那个 Australia，就是那个澳大利亚的美国学校，还有就是加拿大的美国学校。它的话呢是完全是私人的，然后它是那种
我是觉得说新加坡这么安全的地方，还没见过这么戒备、严谨的一个地方。它真的是所有的车呢，它都是一个口，然后它有那个栏杆，然后有那个路障，就说是，好像就说是你只能是我们检查过的车，你才可以进来的。那就检查的就很严，这样子。具体他为什么有这么严的检查的方法，其实我一直都很想知道，是他们害怕绑架吗？还是让自己的学生家长会更放心一点呢？因为毕竟新加坡它不像其他的国家会有面临到这种有人会持枪进学校扫射学生，它这样子的可能性比较非常非常几乎是没有。OK，那说。前段时间，对，是有一个学生，他是把武器带到学校来砍死另外一个学生。但是这种发生这样几率是也是很小的。就是说，如果有人真的是想要恶意伤到学生的话，在新加坡的话，也就是可能就是只有是持这种刀或者是斧头这种东西想要恶意要去伤人。但是就是这个的概率也是很小很小的。那为什么这些国际学校它的这个外面的安全就是戒备这么高？那他如果他是在一个比如说第三国家，可能是泰国啊，或者是哪怕是印尼的话呢，那可能他有这么高的安全要求的话呢，那这是我们也可以理解的。但是在新加坡的话，它毕竟是一个非常非常安全的地方，它还有这么高的安全，其实我自己也是不是很了解。如果听这个视频的观众朋友，你要知道的话呢，可以在下面给我们留言，也可以让我知道一下这个原因到底是什么。那这些国际学校呢，它就是很明显，你是可以，它是说它是你是可以来参观，你是可以来看的。那你一定要跟我们学校的负责人员呢，就是要有预约，然后我们会有专门的人会带你来看，然后给你回答一些你的问题啊，这样子的话，而且他每次。每一过一段一年呢，可能会有几个 open house 这样子，你可以去看，或者是他可以，就是说是可能一次带几个家庭这样子，让他们可以看，说而不是这种像一个巴士一样，整个所有人都进来一样的。然后他们当这些去参观的这些家长呢，他们也是这个要求是很严格，他就是让你，比如说他是不会让你在学校的这个canteen 里面去吃东西啊什么，这些他都不是不完全，都不包括在里面的，就是你来就是完全是参观，只来看而且呢，他们就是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路线让你走，就是有很多地方呢，他就是说，并不说是你进来之后你就随便你怎么样想去看看哪里都可以，没有啊，它是有一个非常一个 guided tour。这样子，所以的话，如果真的是国立大学呢，想要招一些更精英的一些学校来，然后又不想要影响到他们在校的学生的一些活动和学习的话呢，那可以考虑这样子呀，就是一种 guided tour 这样子，就是可能我们错过那个时间，比如说是中午吃饭的时间呢，也许就尽量不要有这种 tour 来。这样子的话，学生本来上课下课中间那个时间就是很紧张，然后又那么多的游客在他们一起跟他们抢这些桌子或者是食物的话，那也是一个问题。如果有一个这样子 guide 课，把这时间错出来的话，就不会尽量不要影响到学生的学习的环境和这个教师人员工作的这个环境。当然，这是我一个建议。那这个事情呢，就是很明显。在慢慢的在发展，我觉得话，从他这个事件的开始到现在，很明显就是，在 US 国立大学上学的一些学生呢，有一些反感，他就希望呢，可以有把他们不是很满意的这个想法说出来呢，希望可以有人介入进，然后可以有一个更好的方法。不管是控制啊，还是说是比较有一个很合理的安排啊，或者什么，这样子你就不要再影响学习上学的环境。毕竟学校它是一个学习和得到知识的一个地方，而不是一个旅游景点。再加上，毕竟国立大学它不像其他欧洲、美国大学，它的覆盖率非常高，所以你一下几百个人突然进来的话，也不会。
制造出那么大的麻烦。毕竟新加坡的地方很小，那感觉几百个，就是观光者来的话，突然之间出现在这个学校里面的话，那肯定会会制造一些不便和不是很方便的一些情况的。对，那你对这个事情是什么想法呢？你如果呢有什么想法呢，你可以在我们的下面留言呢，可以分享你的想法。如果你还喜欢我们这个每周闲聊的话题呢，你可以订阅我们，关注我们，也可以分享我们的视频，好吗？谢谢在这里，谢谢你的时间。如果你有还要想听其他的一些话题的话呢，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一起分享，好吗？谢谢你的时间，我们下次再见。